你们是不是有毒啊？都那么惨了，还要威胁我？失败多少次了？还拍？我拍你！我拍就是了嘛，义父们。之前的服装只是接近，并不是一模一样，所以 AI 就搞错了。中国有句古话叫哎，反正我就是吃巨资。我就看这个破 AI， 这些还能把我变什么？我求你啊，求你把我变丑角啊！小心点哦。